我儿子有这样一个梦想，折出一只飞得更高更远的纸飞机，然后都失败了。作为一个负责任的父亲，帮他折出了2012年世界纪录飞得最远的纸飞机苏珊的同款飞机。苏珊雕，它不仅飞得更远，而且飞机的涂装非常的酷炫，整个大看。我儿子看我的眼神已经变成了崇拜。于是趁热打铁，我拿出了这本《纸飞机秘籍》，有着36张折纸，12款造型，每一个造型都有各自的杀手锏，飞行30米，滞空20秒的复仇者，造型逼真的蜂鸟号，4次打破世界纪录的世界纪录。这一刻，我知道我儿子心目中我升级了，成为他心目中一个伟大的父亲。